今天20你活还是我活？我看今天你活。我觉得还是你别老是让我活给你用，行吗？好，好嘞，尽量啊。不要老是我活给你用。其实我是很乐意为师傅霍耳的，只是刚刚怕自己霍得不好，让师傅失望才拒绝。现在既然已经无法拒绝了，我只能尽自己最大全力开始霍耳。一瓶和油的气泡怎么样？然后最小的是礼仪怎么样？1瓶的油1份，2份。师傅，哎，我们是今天钓的那个是散落饵还是黏一点的？你自己看呀。我觉得今天可以先试一下散落的，因为昨天我们在那边也没发现什么那种太多的。咱们没碰过鲢鱼经过。对啊，咱再让它再粘过去吗？如果有那些东西啊，如果是发现鲢鱼，咱们先闪一点，好吧？好，随便你看着办啊。好。看着自己都是食欲了。兄弟啊，你看我调鸡沫，我看没清楚？啊，调的是几沫？看看，看一下，调7、8、9，调的目数比较高，对吧？也不高，8目，是不是？18目啊，对啊，7、8沫。先8目吧，对吧？啊。啊，好了，给师傅检查一下啊。这是咱一人1块。对。啊。还差不多。哎呀，就是弄得有点脏。确实是。对吧？钓吧。好，您先钓着，待会儿再给您货。哟，不少累的活啊！不少。好。周军啊，我挂的散落饵啊，你可别挂水底型的。咱们的抛物线啊，你看抛这么远，这开始散网，但是浮饵站起来地方，这个距离就是从那里把这个鱼得慢慢流到咱们这个钓点上来。啊。也许是带着师傅的夸奖，我的潜力被挖掘了。一开始做钓，在师傅那边完全没有动静的时候，我这边来了个大顿口。哎，不过很可惜，第一个口我并没有成功的钓上，跑鱼喽。什么鱼是？很明显，我再一次的跑鱼了。而就在此刻，师傅成功的钓获了一尾草鱼。真的。
护的还没反应，装上就中了。是的，就是的。好了，帮师傅抄完鱼了，我也得赶紧换上子线重新做钓，希望下一尾鱼我能成功钓获。我刚换好子线开始做钓，师傅那边又有鱼讯了。正常点。这个小鲤鱼还怪有劲儿呢，还。哎呀，我生气了。这个鲤鱼真有劲儿，这个。师傅钓上来的是尾鲤鱼，此时我这边也有口了，这会儿我得挺住了，一定要把它钓上来呀！你这样超越对不对啊？最容易破啊！插进去，往后带，往后网子形成这种你看插进去。啊，这鱼一进，一带它就上来，这一带的时候就这样了，跑不了你。到它那里长出去了呢。这个抄鱼的时候不抄边把，抄就啪一下，啊，别跟绣花手就敢抄不敢抄，再一会儿那个钩挂到网上，那个鱼一往跑，自线段鱼也不见了。这次没跑鱼，但是抄鱼也有问题。师傅说，抄鱼要干脆、简单而有力的一送一拉，就得把鱼给抄上了。也许这就是所谓的快准狠。长出去了呢。